党前主席林益雄进食反核四，不过前总统李登辉呢，昨天在台南演讲的时候，直接提出了三个疑问：到底有多少人同意林益雄的意见？还有，如果没核电，台湾的电从哪里来？没有电的话，大家靠什么生活？虽然对林益雄的进食，李登辉一直说唔甘唔甘哈，他说很舍不得，但是这个连续三问，反而好像是对反核倒打一枪。回顾李登辉对核四的立场，1992年他当总统的时候批准新建核四，2011年质疑蔡英文所提出的非核家园，他也曾经直说如果要办核四公投他不会去投票，坚定挺核四，李登辉已经不是头一回了。林益雄进食反核四，支持者纷纷响应之际，被称为台湾之父的前总统李登辉这一次倒打一枪。我去看林益雄先生，你感觉安怎？真好啊，应该都去看阿门爷意见嘛，对不对？绿营群起响应反核，李登辉却不买账。23号到台南演讲，直接针对林益雄连提三问：究竟有多少人同意林益雄的意见？没有核电，要用什么方法才有电？我们的生活要靠什么？李登辉三问林益雄，似乎是对反核的一记闷棍。啊，是核能发电本身呢，这无维持你啊，将来台湾要行什么路子？你啊新的方式，那会发现无可能嘛？以往李登辉对核四的态度，挺核四不是头一遭。1992年新建核四，就是当时的总统李登辉才是。接着2011年曾质问蔡英文，他提出的非核家园要怎么飞，不能随便说说。去年谈到核四公投，他说人民看得懂吗？是核能有问题，还是核四有问题？更说若办核四公投，他不会去投。如今坚持一贯立场，挺核四。李登辉当时质疑蔡英文的非核家园，就曾引来绿营的炮轰。如今李登辉又松口挺核能，反核四议题如烫手山芋。前总统李登辉挺核的态度始终坚定。记者观察高梦柔台南报道。